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又到了 Costco 每周特价商品详情介绍的时间。本周恰逢 Boxing Day， 不少圣诞节相关用品在清仓甩卖，一些小家电的折扣力度也比较大。下面我们一起来看看吧。来自韩国的一款电饭煲，功能比较简单，容量6杯米，可适合6口之家，原价139块9毛9，目前优惠40元，折后99块9毛9，有效期至1月8号。自动吸尘机器人带 WiFi 连接，可自动充电，自动规划清扫路线，避障和自动清空垃圾箱，原价599块9毛9，目前优惠100元，折后499块9毛9，有效期至12月31号。戴森 V10 便携式无绳吸尘器，一次充电可用60分钟，带有6种刷头配件和延长的软管，每种刷头都非常实用，原价749块9毛9，目前优惠180元，折后569块9毛9，有效期至12月29号。另一款戴森 V15 便携式无绳吸尘器是最新款，增加了激光显示微尘功能，可实现深度清洁，原价979块9毛9，目前优惠200元，折后779块9毛9，有效期至12月29号。不同风味的意大利腊肠，又称 salami， 每包625克，这是新款，保持整条腊肠原装，便于存放。以前是切片封装，市销价19块7毛9。尼加双饮咖啡机，其最大亮点是既可采用咖啡胶囊，也可以放入咖啡粉，提供4种冲泡模式，原价199块9毛9，目前优惠40元，折后159块9毛9。德龙咖啡机带起泡装置，可根据自己的喜好制作定制不同的咖啡饮品。起泡棒可让您轻松制作用于卡布奇诺的干燥泡沫和用于拿铁的微泡沫，原价269块9毛9，目前优惠70元，折后199块9毛9，有效期至12月31号。硅胶烘焙垫一组3个，采用 FDA 批准的食品级硅胶制成，可代替烘焙纸垫在烤盘上，烤箱、微波炉和冰箱使用都安全，目前清仓特价14块9毛7。Costco 的牛肉馅9块9毛9每千克，每袋重约4.5千克，目前每袋优惠8元，算下来性价比还是很高的。买回去分袋包装，冷冻储藏，用来做丸子、包饺子、烤肉饼都很棒。小羊排原价25块9毛9每千克，目前每袋优惠5.5元。这块带骨的羊排煎着吃、烧烤都很棒，如果炖着吃，可选羊肩肉或者羊腿肉，价格只有一半。Air Meats 鸡肉汉堡每盒2000克，肉饼是熟的，已经调味并裹了面包糠，吃的时候烤箱预热至400华氏度，烘烤18到22分钟，中间翻面一次，原价13块4毛9，目前每盒优惠3.5元，折后9块9毛9。这袋室内圣诞装饰品目前清仓特价4块9毛7，喜欢的朋友可存货，留着来年圣诞季使用。LED 圣诞节装饰小灯一组2条，每条有100个小灯，目前清仓特价4块9毛7。这款 LED 圣诞节装饰大灯一组25个，目前清仓特价也是4块9毛7。姜黄素胶囊500毫克超强装，每瓶120粒，
所含姜黄素成分有助于自然缓解关节疼痛和炎症，同时为维持身体健康提供抗氧化剂来源。原价39块9毛9，目前每瓶优惠8元。加拿大眼科医师首推的丝兰全效型眼药水，1组3瓶，可润滑护目，缓解各种类型的干眼症。滴上一滴，能快速缓解眼睛干涩，让眼睛保持舒适又明亮。原价21块9毛9，目前每组优惠5元，折后16块9毛9。尼欧施全天然有机润唇膏，1组8支，有香草奶油、新鲜薄荷、草莓奶油和石榴覆盆子4种香味，原价17块9毛9，目前每组优惠4元，折后13块9毛9。好了，本期的 Costco 特价商品就介绍到这里，谢谢您的收看。喜欢我视频的朋友，请点击订阅并打开小铃铛，这样就可以看到我的及时更新。咱们下期视频再见。